全球排名前五科研城市出炉，北京稳居榜首。在9月25日上午举办的2021中关村论坛全体会议上，现场发布了自然指数科研城市2021，测算2020年自然指数的所有科研产出结果，显示全球排名前五的科研城市依次是北京、纽约都市圈、波士顿都市圈、旧金山湾区、上海。中国城市在物理科学和化学领域的表现突出，美国城市在生命科学领域的优势明显。不过，许多中国城市正在生命科学领域奋起直追。今年报告同样利用自然指数数据，以各城市的科研人员在被纳入自然指数的82种高质量期刊上所发表的论文数量为主要衡量标准，来评价城市的科研能力，同时还增加了对全球主要科研城市、对联合国可持续发展目标的贡献方面的研究。